良，真有你的，这次的联名直接把我们的顶流黄油小熊请来了，真的是熊熊联盟，谁看了能忍住啊？宝宝，你就是全世界最可爱的小熊，妈妈讲爱你。礼盒里有他们家明星产品，而且这次的周边也巨多，能感受到诚意了，直接来一个全系列大解析。好家伙，当家花旦是樱花口红出新色了，拼不了你们的调色真的没有瓶颈，四支新色依旧是一抹寂寥。秋天的第一杯奶茶直接炫在嘴巴上了，这一支真的没有代餐，非常适合黄皮的冷松榛果色，我已经想象穿上大衣搭配这一支有多时髦了，既是口红又是润唇膏，也不染唇，依旧是不沾杯的，真的太喜欢这个质地了，难怪是小管嘟嘟唇都自己长出来了。这支就像是捧着一杯暖暖的红茶，热气把脸都真的红扑扑的那种气血感，日常素颜很提气色，真的是属于上班都忍不住照镜子的程度。深唇姐妹一定要相信我，一点都不带荧光，而且非常非常的元气，正红色系也可以用纸巾一样轻松卸掉。如果你想选一支减龄的颜色，一定要看看这一支甜度爆表的女高色，特别适合橄榄皮的姐妹，还带了一点点这种蜜桃闪钻，感觉嘴巴都可以插出水了，抿嘴也是不拉丝的，喝完水的光泽度也是一样不会减少的。这一支的颜色好像是黄油小熊递来一块吐司，软软糯糯的，干净的没有一丝杂质，早八人的萎缩力气自然显白，秒变氧气感美女。你们看我试了几支，这依旧不染唇的，不水精华口红就感觉给唇部做了 SPA 一样。小灯泡唇蜜也做了联名款，真的超级可爱，一共四个颜色。平常的唇蜜最突出的就是一抹甜唇纹，而且不沾杯，上嘴两支给大家看看，你们看一抹开嘴巴状态就回春了，唇纹都变浅了，浅浅的肉桂奶茶色，人越富唇越素，当你把唇蜜糊在嘴上，它就能自流平给你捏一个饱满的嘴巴子出来。这一支就是显得嘴巴特别柔软的草莓灰粉色，里面没有荧光感，对黄皮友好，可以大胆尝试。瞌睡小剧场口碑爆炸的泉雅光盘回归了，好看到全网铁皮，上手就是深邃干净的妆面，这一盘的灵魂就是这一颗哑光高光，根据大家的反馈，把哑光高光这一块的容量直接做大了，用它整理面妆，眼下瞬间干净了，这一盘可以称为日常妆的神。百搭黄油盘，淡眼的姐妹可以看看这一盘，经典韩系气质温柔挂的盘妆，只要这一盘就够了，颗颗保证你用到铁皮。这颗闪片真的惊艳到我，这也太清透太闪了吧。然后就是咱们的小熨斗唇泥来了，不沾杯不掉色，唇纹给你烫得平平的，依旧添加了护唇精华，秋冬涂起来也不拔干了。铁腿熊真的太会宠溺干唇了，裸纹快来这里集合，非常干净阳光的杏仁色，给人感觉是冬日里的一抹阳光，不是很炸眼但很温暖，黄皮素颜无压力，再加上覆盖力也很顶，深唇的姐妹可以直接拿这支颜色作为打底色。妈呀，显白战神了，属于是真的一笔巨黄，牙都显白了不少，瞬间带走脸上的斑位了，真的是浓颜的标准答案，气场全开。最后是皮可熊家的小宝藏单品，很多博主都好评过，但是没怎么营销，不是大牌买不起，真的是他家更有性价比，更适合干皮宝宝的粉饼界绝王，能做底妆，能定妆，还能补妆，两个色号01中性一白，喜欢亮白肤色的可选，02黄一白二白姐妹可以选择更偏自然肤色，我用的是01，上脸瞬间磨皮，你们看这个粉质超级细腻，一上脸感觉面中都平整了。最后这些周边我要跟你们说，都不需要代购就能 get 泰兰德店里一模一样的盘子，还有巨解压的这个捏捏，我请问了，这到底谁还不冲啊？